想再见你一面，看看最近的改变，没有你陪在身边，我学会自己勇敢一点。快乐悲伤都变得很浅，简单的生活是我唯一心愿，只想再见你一面。我喜欢唱歌，真的非常喜欢唱歌，这种喜欢是会让我全心全意的去付出，去拼命，像打一场肉搏战一样。他们告诉我，这就叫做一种鞠躬尽瘁，很 Coco 的鞠躬尽瘁。从跟 Sony 签下合约后的那一分钟开始，我的生活变得更多了，以最快的速度认识更多不同国籍的人，并以最快的速度跟他们分开，逼着自己在每一个陌生的角落做到能跟大家熟悉的感动。这是什么姐姐？ OK，好希望今天能在你们面前出现的每一首歌，不管你们在哪一个角落听到，都能听到 Coco 的用心，因为这样才算完整。